我觉得吃甜点是一种享受。你心情好，你可以吃甜点；你心情不好，你也可以因为吃甜点而开心。我叫刘明凯，我来自新加坡，也是台湾女婿。来台湾已经有2年多的时间了，在淡水区开了一间甜点工作室，店名是叫 RB Cakery。RB 其实就是我阿公的小名，他在新加坡开了一间公司叫 RB Contractor， 就是专门做建筑跟装潢的。其实因为从小到大，阿公都跟我们说，我们做东西就是不可以骗人。一定要认真做，所以我觉得用他的公司的名，然后做新加坡的甜点，传承他这个精神，特别有意义，也是有一点像是在家里的感觉这样子。像我们这一行就是体力活，没有像电视上看的那种光鲜亮丽，就是做几道蛋糕就这样。一个好的甜点师，我觉得要对得起客人，跟对得起自己，还有对得起那个甜点，要付给他一定的一个价值。开这家工作室的时候，我希望可以在一个比较大的市场。我老婆也想留在台湾，所以我觉得我们第一站最后就决定在台湾。有一天我是在忙中秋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就是从下班回到家，然后他就说：“爸爸，你回来了，然后我好想你哦。”这样子，我就说我也很想你啊。那可是你现在要睡觉，因为我回到家已经很晚，所以他就很难过，他就说：“可是你都没有时间陪我玩，我很难过。你已经很多天没有陪我玩了。”然后我当下听到，我跟我老婆就是有对到眼，就我们也是有点像是什么，就是当下是有点难过，因为小孩会这样子跟你讲，有一点算是在半求你，希望你可以陪我玩，但哇，我们连那个5分钟到10分钟时间都没办法陪他，我们也不能说什么，也只能说好，那我答应你，忙完中秋节的时候我就带你去玩，带你去动物园，然后你喜欢做饼干、做蛋糕，那只要不忙的话，每个月就是会带他来工作室1次。5000多颗，而且还有其他的品项，凤梨酥只是其中之一，所以我光想哇，5000多颗，我应该会崩溃。开店之后很多挫折，很多东西都做不好，然后一直有很多状况，然后那个时候2宝又刚出生，就是很多事情都挤在一起。那时候就想说，我都还没开店，我就要经历那么多事，那之后怎么办？就是觉得说，怎么都好像没赚到钱，然后也没有打拼，但是我却累了，真的很累。前几天都是4、5点凌晨上班，然后11点晚上才下班，我就回家洗个澡，我就回来，我就睡在那个店上面，然后4、5点起来就下楼工作，然后就做到11点再回家。对。但是我觉得只要你真的肯努力，真的是放100% 的一个心下去做，好像是有一个机会是可以成功的。这是要包装的吗？就是皮带，要拿给客人的。我觉得当客人真的吃到我们的东西，然后他们自己跟我们讲说我们蛋糕很好吃的时候，哇，你会觉得说值得啦，因为我们是用心去做一件事情，那客人体会得到，他感觉得到，他也很喜欢。那我觉得这样子的话，
我愿意这样子做一辈子。他那天吃你的蛋糕说啊，谢谢。我帮你拿，因为很重。好，拿的时候小心哦。好，谢谢。OK 吗？谢谢，可以。OK，谢谢你，拜拜。辛苦，我觉得就是身心灵都很辛苦。最重要的还是没办法有太多时间陪家人。对。1、2、3、4、哪里呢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我来喽。想想我来喽。可恶！小心哥，我忘了备钱呢，可是那司机到了。谢谢，找位置坐。我喜欢跟儿子做甜点，我也喜欢跟他互动，因为他现在听得懂我们大人在讲话。其实有时候反而在他身上学到很多东西耶，我自己领悟的啦。他没有懂这件事情，但是我从他身上我觉得说，我有时候好像应该要像我儿子这样。好，拍摄，好，谢谢。就这样。你在哪里？干嘛？都是想象，刚刚跌倒的。你跌倒哦。你刚刚没打到我。好，那可以再一次吗？对不起，我刚刚在忙。换我数呀。好，我相信他当下可能有时候不知道在发生什么事，但他知道说，爸爸妈妈都在陪我，我就尽量可以做的我就做。有没有看到爸爸呢？没有，他好像在厕所。我知道你都是爸爸。他在厕所。不一样的甜点，它每个比例基本上都不一样。你如果说没有经验的话，你一定要下去试过很多次，而且你要知道有问题的话，问题是出在哪里。爸爸，你干嘛？我爱你。你看，有听到？好，我也爱你。我觉得有趣的就是，你想要怎么加都可以，没有对或错嘛。你想要加核桃，你想要加那个棉花糖，或者是上面撒海盐，我觉得就是一个凭个人喜欢的东西去制作。所以我觉得没有对跟错，只有整体做出来甜点适不适合，这样子去呈现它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